今天拆掉这些瓦片，然后修里面它，因为里面的防水纸已经坏了，然后现在里面已经流了很多水，所以我们把这些瓦片拆掉，然后放防水纸，还有那个底下的木板都要全部都换新。烂掉这边最严重。烂掉。你看是不是啊？就有这边就有了，就它从这边开始。
下太大了。改天回来再把瓦片装上去，雨下太大了。防水布已经装完了，我们赶快收拾，下大雨了，好收拾。像你们补回去这个瓦片的时候，记得不要再打钉，因为你打钉的话，就还会再漏水。最好是买一个像这样子的。然后你们只要在这边，在它上面这一面放一点，然后这边放一点，然后这边也是放一点，然后你们就这样放上去，不用打钉。然后给它对齐好，然后给它压，然后它过一段时间。它就很硬，就很紧了。现在我们完成第1、2、3、4行了，然后现在还有2行要把它摆回去瓷砖。很快了。今天天气非常好，很快今天继续努力。现在还有最后一层，还有那一片，然后我继续给它铺完。刚刚切掉这一个小块的，然后这小块是摆在这个边上，然后拿来补上去吧。哎呀，最后一片了，最后一片就完成了。OK， 完工了，完工。接下来我们就拿这个 roofing tile。 这是水泥，然后还有这个 cement color， 它这是红色的袋子，然后我们就给它混在一起。今天的工程就到这里结束了。这个瓦片，它现在到哪里都买不到这种瓦片，它已经停止在卖这种瓦片了。好不容易我们找到有一家，它有卖，所以我们买了几块，把它补回去。然后现在防水布啊那些啊，都弄得很好了。这次几年都不会漏水了，很好。好，我们下个影片见。拜拜。